喂啊，其实虽然讲你感冒已经好啊，但讲常常迄种天气较无稳定，还是要较注意哦。我知啦，对了，你两天拢走来照顾我，我一会去看医生，听这条声哩。啊，我明仔就要去上班啊，你唔通过来哦，知无？ 喂，敢是彭建州？你是啥？我叫李聪明，我是管委细汉时阵囡仔破。我这有一个甲管委有关系的代志，唔知你有兴趣知影无？若有兴趣，我了解评论一撮。王伟，拄好你有看到吼，世上甲德惠两个都感觉吼安尼愈来愈好。敢嘛是因为头家妈破病，大家甲伊捡做伙，所以吼因安尼日子一久啊，就无感情变做有感情啊。你有注意到无？哎呀，我无催眠啦，早就发现啦，我亲像都已经看出来啊，所以我这几天晚拢困袂去。到底是对啊毋对？这毋是啥物歹代志啊，为啥物当我困袂去啊？就是啊，敢讲你两个人反对迄两个少年来往？我吼，若少年的代志，互因家己去处理，我无意见。颠倒是伊有意见，恁也好好甲伊开破者。你是有啥物意见啊？我知影你倒位袂得过啊！你是毋是讲明家甲细昌因两个是兄弟啊？所以我讲哦，人若无斗阵啊，就拢无默契啊。人讲几步啊，你即马想起来？好，你嘛是有伤济啊，真正是。那这点吼，我有甲伊解释，但是伊家己心肝还佫起条咧。这有啥物好客啦？来啦，我问你，你感觉细昌这个囡仔安怎？伊有忠厚老实无？那安尼甲看起来哦，伊是有忠厚老实啦。那安尼你感觉伊有善良无？我会咧帮助孤儿遐个孤儿，人伊是足善良，佮有爱心。好，安尼我佮问你，你感觉伊有正义感无？这敢需要想？你想看卖啦？进前伊是安怎替民杰的？甚至为着要替民杰争取一个公道，下面迄个文良爸爸哦，爱话甲大细声啦，安尼敢无够正义感？对啊，那我继续问你，你感觉伊有效无？那这点我替伊回答，我家己囝毋是我咧操盘，有够有效的。对士大人吼，拢会晓尊重吼，体贴，这囡仔无地找啊啦。无啊，恁即摆是安怎哈？一直咧讲世昌的好话，无是要叫伊去选10大杰出青年，还是好人好事代表？哦，迄是要爱你知影讲哦，人世昌这个囡仔真正袂歹啦。你莫因为家己心肝来摕伫遐吼，就一个脑筋咧拍死家己转袂开啦。因两个少年人若真正有意思，你就放手互伊去交往看卖啊，毋知你咧烦恼啥啦。是啦，我妹啊，咱个囡仔哦，拢大汉啦。伊嘛拢应该知影要安怎处理因家己的感情带。啊，恁德惠啦，伊若决定要和小人做伙，啊，你咧做人妈妈的啊，敢有在了讲啥？我只有支持伊尔嘛，对不？啊，若细将哦，迄就更加免讲啊。唉，伊这去雅文啊，拄着遮尔不幸，搁互人唔甘的代志。若是会当找到一份新的感情哦，咱唔着爱祝福伊才对。我唔是唔敢祝福，我是。你敢会感觉因安尼伤紧？雅文打过身无偌久呢，世昌啊，德惠若真正伊谈恋爱，安尼人边的人会安怎看安怎讲啊？哦，
咱就问下，迄法律有规定讲哦，死翁死某爱几年以后才会使找新的对象？无嘛，啊，就是无，你是咧烦恼啥哈？啊，你看坤成啊，人锁定已经过往遐尔啊久啊，啊，佫有你啦，你嘛无往遐尔啊侪年啊。就算讲恁两个吼，感情有新的发展，也是安怎，我嘛是甲你祝福啊，我会甲你动。卖个扛对我家来。等你甲看啦，两个公平通出气啦。我是爱你知影讲哦，迄感情的代志，啥拢算袂准讲伊当时会来啦。啊，他既然也来啊吼，咱就莫甲动，咱顺其自然甲接受安尼就好啊。对啊，我无咧讲顺其自然，囡仔代志咱就莫甲插，啊，都毋是干那我咧讲尔。你看，树啊甲秀兰伊拢嘛安尼讲，啊，你都毋免烦恼遐济啊是。我即马是咧讲细枪甲德惠的代志，恁俩阮两个见面看咧看啥？我知啦，啊泡茶啦，泡茶啦。我杯酒给您算，来，我给你。好，来。要回去了，那是你啊！你是彭国强的后生。原来是恁啊！对啦，我就是彭国强的后生啦。我老婆啊，恁真正叫是我是西茶工人啊！我搁记啊，迄顶摆讲我吃软饭，摕查某人钱嘛。来，拄好，咱今日好好算我清楚。况且歹势啦，迄天是误会啦。我若知影你是月月男朋友彭建州，根本就袂发生迄种代志。我甲你回息咧，歹势。你个是啥物人啊？常常讲月月，安怎？你是甲伊才是啊？伫咧电话内面我就甲你讲过啊，我叫李聪明，我是月月细汉时阵囡仔伴，伊拢爱叫我大兄咧。迄是尾啊，月月因搬走啊，我才甲伊失去联络。迄是无意中，我前几工去拄着伊，拄好看到伊拄着有险。啊，你讲啥？你发生危险？啊，就迄天我经过一间餐厅，我看到月月和几个人伫遐骚扰，主任出手甲斗相共，因为对方有人是伤济啊，差点连主任嘛出代志，无加在，我出去了，大家拢无想着上来。张主任，为什么伊一定餐厅？后来哦。啊，当场哦，月月发烧昏倒，我甲主任随送去病院，尾啊，佫送伊去大个所在。后来消防嘛有来啊，也毋过我感觉足奇怪，月月病甲遮尔啊重，讲下要带伫遐袂转去。后来我才知影，伊是甲你咧苦恋，才坚持毋肯转去。所以，朱主任送伊转去对无？